秋冬天真的很干燥，非常适合给孩子来喝一点这种雪梨炖银耳，滋滋润润的，喝一口别提多舒服了。食材也就是家里常备的食材，做起来非常简单好喝。先来3颗梨，把皮还有核去掉，泡发的银耳或者燕耳都可以，红枣对半剪开，方便入味儿，皮也别丢，一起放进来，然后加水没过梨，加一些冰糖，然后盖盖，水烧开之后转成小火煮半个小时，最后把梨皮取出来。撒上枸杞，像秋天室内很干燥，总是渴的话，真的可以尝试一下这种很滋润的炖梨的做法。